家好，欢迎来到可陀频道。今次是第24集，我继续为大家介绍可陀学。我都是用我本身书《创新之理质》介绍中国原创学科可陀学。就我这本书是用短文的形式来逐点介绍的。那我这个视频呢，就是将每一个短文做成一个课，那就是有大概30多课呢，就会逐一介绍可陀学给大家。那每一次呢，我都会重复一遍什么是可陀学呢。其实可陀学呢，就是中国自主创新的新学科，它对创新的思维作出严谨的研究和归纳出一套理论，它由机缘理论到可陀论、可陀创新方法以至可陀工程等。它呢，是用一个形式化的模型研究事物发展的可能性，同埋开拓咗创新嘅规律同埋方法。佢最主要嘅特点咧，就系用嚟解决矛盾问题嘅。咁我哋成日都话创意嘅本质，其实咧系由解决矛盾问题开始嘅。好，今次咧就系去到变换之中嘅基本变换嘅第四个变换啦，叫热胀冷缩。熱漲冷縮其實一個很簡單的物理現象，物件遇到熱就去膨脹，遇到冷就去縮小。但在可陀變換之中的基本變換第三換呢，我們叫做它們的名稱呢，就是擴縮變換 Expansion and Contraction， 是指擴大變換和縮小變換的合稱。擴大縮小可以是在個論域、準則和機緣三要素之下的变换。当我们对尤其是机缘三要素里面的量值进行扩缩变换的时候呢，如果将那个量值乘以大于一呢，那我们称之为扩大的变换。如果将个量值乘以小于一呢，我们就是说缩小了。用得其所的时候呢，就产生出不同的创意去解决这些矛盾的问题。咁举个例子，如果一个工厂佢嘅产品因为交货期迟出现咗问题啦，咁首先呢，其实我哋就会把问题嘅范围，即係论域缩小，咁应用咗缩小嘅变换啦，去找出真正嘅问题所在。例如某个生产线着手，我哋可以用人机物法环嘅鱼骨图嚟睇佢唔同嘅环节。哦，原来係机器的产能的限制，如果找出是机器的产能限制，我们就可以用扩大变换，例如它的数量的扩大，机器的数量，工作的时间，工人的人数，生产线的线数等等。如果在娱乐方面就更容易去理解了，例如我们前嗰排好兴嘅巨人，其实就将人类放大啦。蚁侠就系将人类缩小，咁放大同缩小都有产生好多唔同嘅创意，尤其是喺娱乐或者系电影方面啦，都经常会见得到嘅。好，今集咧我大概就介绍呢一个变换先。咁咧最后咧，我都系用阿蔡文教授佢呢幅图片作结论嘅，就系让我们一起建设中国原创新学科可陀学，以它为基础，达至创新文化。多谢大家收看，下集再见。